每个人学佛的因缘不相同。净空法师回忆，他在学佛之前是最反对佛法的，他曾经进过基督教堂，进过清真寺，就是不入佛门。年轻的时候感觉佛教是迷信，佛教是很低级的宗教，是泛神教、多神教，因为他那个时候对佛法一无所知，也没有人能够讲清楚。他只是看见和尚念经，问他们经里是什么意思，他们也不知道。后来净空法师跟着方东美先生学哲学，方先生认为佛经才是世界上最高的哲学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净空法师就是被他这两句话引入佛门的。之后常到寺院去找经书来，虽然没有人给他讲解，他也越看越有味道。这大概就是世间人常说的与佛的缘分吧。